クルテイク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した。欢迎回到我们的国际匹克球学院的频道，我是主持人 Tammy。今天教练要跟我们讲什么主题呢？匹克球双打比赛战术战法，配合《孙子兵法》来做一个详细的解释。孙子兵法，孙子兵法是孙子写的吗？不然是谁写的？他本名叫孙武，他是西元前500多年前的人，一个军事家、兵法家，跟孔子、孟子一样，在他的名字加个子。他做了《孙子兵法》，在现代的各领域都会用到这本书，无论在商场、战场、情场，甚至到球场都用得到。《孙子兵法》它很有名的一句：“知彼知己，百战不殆；不知彼而知己，一胜一负；不知彼不知己，每战必殆。”如果我能够知道自己的实力，又知道对方的实力，我们就会百战百胜啦。如果说我不知道他们的情况，可是我很了解我自己的情况，胜负就5-5分。如果我又不知道自己的情况，又不知道对方的情况，每场都输，每一场一定输。孙子兵法又有讲一句：多算胜，少算不胜，何况无算乎？收集到很多情报之后，分析的越多，那你就多算少输，胜算比较高。对，那如果你都没有去分析的话，一定输。对，那我们以2019年为例，为什么不看2020？因为疫情所以他们没打。然后美国公开赛是2019年，那我那时候看那一场的男双比赛，那一场有常胜军老将跟年轻一辈的选手，年轻一辈的 Kyle Yet， 还有 Ben Jones， 那常胜军有 David Van Beck， 还有 Matt Wright， 他们都是有网球背景的。像 Ben Jones 他打过桌球。2019年的时候，常胜军为什么叫常胜军？因为他搭配的是 David Van Beck 是联盟第一， Matt Wright 他是联盟第6。联盟第一是他参加了17场公开赛，他拿了12场冠军，目前他的战绩是排名第一。Matt Wright 他是参加了11场，他拿了8场的冠军，所以说目前他是以这样子的场次跟得牌数去排名。2019年的时候，他们两个搭在一起，他们的冠军项最高。然后年轻的 Kyle Yet 跟 Ben Jones 他们就没有那么看好。对。可是后来打到后面，居然是常胜军输掉。那时候我就心里有疑问，到底是怎么输的？大家也看到这个画面，白色的跟红色的他们是常胜军第1名跟第6名的。他们进攻欲望明显怎么样？比年轻一辈还要高啊，对不对？可是进攻的时候发生失误率却是第1名的 David Van Beck， 对不对？他的 partner 反而还好，互补。可是他个人进攻欲望这么强，他的失误又那么高，对，导致他进攻是无效的。对啊。那防守的丁克的部分的话呢，他又防得不好，可能一心急于进攻啦，对，然后该拿下的制胜球他又都没拿下，他打得不好，那表示什么？年轻的选手打得还不错。那他哪里不错呢？我们继续分析。接下来看到下面这一张进攻的一个得分的方式，你很容易发现这个年轻选手他们进攻比较多元。那常胜军他们反而都没有高压扣杀啦，对啊，进攻高调都没有使用哦。我看这张图，我会觉得常胜军很惨他高压扣杀也没有杀，然后进攻高调也没有，场外肘击得分都没有年轻选手他们的多元化的攻击，反而让常胜军比较招架不住。所以我把2018年跟2019年2年的2场男双跟2场混双，记录了5854颗球，得到说，他们这2年的冠军队伍是怎么打的，打的内容是什么。再看到这一页，大家就会发现说，它总共只有12种打法。对，那可是这12种，像有些字我好像没有什么听过像长丁克是什么意思？好，长丁克它跟短丁克都是丁克球。对，它就是丁克球，意思就是不能被马上攻击到的球。对，因为我们有一个非截击区，对，前面的部分。对，因为它蛮宽的，所以我们不能站进去截击。对，那如果说你射靶打出一个有效丁克球落入那个区域里面，外国人都叫 kitchen， 那你很难在落进去的期间攻击，这个就是丁克球。那依据你打出了丁克球的位置，如果说你在中后场，距离网子比较长，那个就叫长丁克。那如果说你在非截击线，对，那就是短丁克。那个低平网强攻是什么意思？他们外国人很常就是在球低于网子的时候，不等它落地，直接把它往上抽。我们把这种球叫做低平网强攻。
这也是一个很高级的技术。那中后场抢球就是一样的意思，只是它是在中后场对然后抢球。对，场外抽球、是你可以出场的意思吗？对，其实它击球只要不在你的一个非截击区里面打截击，基本上你在场外也都可以打。那它有一个特殊规定，就是说跟网球一样，你在场外 outside in 的时候，从场外打到敌人场内的时候，你不需要高于那个网子的高度。所以即便说网子是这样子，然后我从网子旁边这样子咻过去也可以。对，也是可以的，只要落在他们的就是截击里面就可以。对，年轻选手他们很善于打那个场外抽球，对，那表示他们防守范围比较广，所以即便常胜军他往外打大角度的球，都打得回来。那经过我们这12种技术的归纳之后，找到了它的一个规律性之后，我把它总结出来。这2队啊，是从各州都是拿到前3名内，他们才拿到公开赛的入场的票。然后之后在里面要打败1-2000人，居然都是同一套的战术。对，就是各位看到的，我把它归纳为发球、回发球的阶段，双上网阶段。对，到了往前之后 ，K 群区之后做节奏比较缓慢的短兵客阶段，然后之后会进入高速的攻击模式阶段。那有攻有防嘛，你防得住的话，你有可能要回到双上网，或者是短兵客。它就有点像是一个轮回的概念啊，就是你如果短丁克完，然后截击嘛，然后攻击完，如果你有成功防守，又要再回到丁克，回到一直到攻击模式有一个胜负，或有人谁先 miss 掉，对 miss 掉，那不然的话，他会一直循环这个模式。他靠这一套战术战法，他打到了美国公开赛的冠军赛，2队都是用同样的战术战法。2年间有没有什么战术变化？还是说，如果说都一样的话，为什么年轻的会赢？那期间呢，我会发现说，发球回发球这2年有一些变化，双上网的方式也有发生了一些改变，还有短兵客截击的部分，它的方向有改变，然后后面的攻击模式阶段呢，也有关键性的改变，这就是目前归纳出来的战术战法的一个流程。那么接下来的节目会开始针对每一个阶段去做更深入的探讨，该这阶段该怎么打，人家怎么打的，它的优点在哪里，缺点在哪里，对，我会一一分析给大家听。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啦，请不要忘了按订阅、分享跟开启小铃铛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クルテイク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した。的改变，然后造成这个选手之间的一个攻守交替。我以为是老的，因为那个体力不够。对，我以为是体力不够。没有，并不是，其实他们体力都很好的，他们都比外表还年轻。因为打皮克球，其实都很体力一定都很好。对，基本上这就是目前归纳出来的战术战法的一个流程。